乌军无人机袭击俄克拉斯诺达尔边疆区机场。战场方向，乌军在库尔斯克实行新战术，库皮扬斯克战况焦灼，增加防御措施。黑海舰队想要重返黑海。俄武器匮乏，莫斯科电影厂向俄军提供坦克。欧盟援乌41亿欧元，加大对俄制裁。卢布再次贬值，俄经济将于2025年面临困境。内塔尼亚胡首次承认制造了真主党通信设备爆炸事件，把停火协议当贺礼。以色列祝特朗普胜选。朝鲜疑似援俄巨型火炮，苏57首次出口。精彩资讯马上开始。11月15日，乌军无人机袭击俄克拉斯诺达尔边疆区的军用机场。根据俄罗斯媒体报道，无人机落在了克里姆斯克市。克拉斯诺达尔边疆区州长表示，两个城市遭到了大规模的无人机袭击，防空系统拦截了数十架，没有人员伤亡。俄罗斯国防部则还是老样子，仅报道拦截了多少架无人机，不报告具体损失。但来自乌克兰的消息证实，无人机击中了克里姆斯克军用机场，俄军战机的具体损失暂时未知。另一边，乌克兰空军报告称，11月15日上午，8架俄罗斯图95MS 从奥莱尼亚机场起飞，多个地区受到导弹威胁，但后来监控频道报道称，一部分轰炸机转向了迪亚吉莱沃机场，另外一部分则回到了奥莱尼亚机场。霍尔斯克方向，乌军采取了一种新战术，该地区的战线主要围绕诺沃瓦诺夫卡与波格雷布基。俄军之前发起的机械化纵队攻势就是在诺沃瓦诺夫卡方向。在波格雷布基方向，乌军采取了新战术，俄军同样遭遇了重创。波格雷布基地区，俄军一直在发起进攻，想要前往小洛克尼亚。面对俄军的大规模机械化攻击，乌军虽然可以坚守定居点，但这也会带来一定的损失。既然如此，不如将俄军突击队放进来，并在波格雷布基至小洛克尼亚的必经之路上部署地雷与无人机。见到乌军防御上的薄弱点，俄军突击队选择了突进，并在途径的定居点部署步兵小组，从而为之后的增援部队提供帮助。只是在地雷与无人机的袭击下，俄军突击队的装甲车辆很快就被摧毁，而俄军又没有足够的步兵小组可以覆盖途径的定居点。乌军迅速进入缺口，并包围了被困在定居点的俄罗斯士兵。那么等待他们的就只有一个结局。这是一个阳谋，俄军想要推进，就只有选择进入，即使知道前方会有危险。库皮扬斯克方向有消息称，俄军进入库皮扬斯克，不过被乌克兰总参谋部否认。11月14日，俄军2支部队从利曼佩尔什地区移动到库普扬斯克通往斯瓦托的高速公路。第一列部队由2辆 MTLB、1辆步兵战车和1辆坦克组成。第二列部队的装备未知。乌军第116机械化旅与第14机械化旅击退了俄军攻势，并阻止俄军在该地区建立阵地。乌克兰武装部队总参谋部表示，俄军未能进入库皮扬斯克，该市仍由乌军控制。俄军接连对库皮扬斯克发动袭击，战果却寥寥无几，唯一得到的就是不断扩大的损失。哈尔科夫方向，乌俄在赫利伯克与沃夫昌斯克附近继续作战，但是由于天气比较恶劣，无人机受到了一定的影响，战线并没有太大的变化。托列茨克与红军村方向与哈尔科夫的情况类似。库拉霍沃方向战况相对复杂，乌克兰战略通信中心表示，乌军依旧控制着伊林卡，战线位于郊区附近。不过之前有消息称，俄军士兵曾抵达伊林卡中部，具体情况如何还是暂时未知。在库拉霍沃方向作战的乌克兰旅发言人表示，俄军正在使用坦克、装甲运兵车、步兵战车、摩托车和越野车进行攻击，并试图到达乌斯佩尼夫卡。也有消息称，俄军已将其中部、南部和东部部队集团的部队集中在库拉霍夫，只是俄军的攻势越大，损失也就越多。11月15日，乌克兰公布俄军损失数据，俄军人员新增损失1520人，装甲车、火炮损失继续走高。黑海方向，黑海舰队又有新举动。乌克兰的阿泰什游击队表示，在克里米亚方向，俄军在塞瓦斯托波尔建造针对自杀式无人艇的防御措施，从而保护在海湾的船只。这也就意味着俄军希望黑海舰队可以继续在黑海活动。就火力军而言，这些措施没什么用。阿泰什游击队可以监视黑海舰队在克里米亚地区的活动，并把坐标报给乌军。如果俄罗斯没有对黑海舰队的舰船进行现代化升级，就直接让其回到黑海，那么等待它的结果只有一个：与莫斯科号作伴。就像阿泰什游击队说的那样，所有剩余的俄罗斯船只都将沉没。
美元对卢布创新高，10月14日首次出现1美元兑换100.74卢布，这也就意味着1卢布已经贬值到不到1美分，而且趋势还在加深。另一边，俄罗斯的通胀率也是居高不下，7月份甚至一度高达16.1%。为了抑制通胀率，俄罗斯央行在10月份时将基准利率上涨至21%，从而抑制消费和投资。这个数字是过去20年来的最高纪录，预计很快提升到23%。这就意味着俄罗斯通胀高企，经济远比想象的要困难。俄央行行长纳比乌林娜此前公开表示，俄罗斯需要长时间的高利率才能冷却需求。但是克里姆林宫附属的宏观经济分析和短期预测中心表示，如果在2025年俄罗斯央行的基准利率依旧维持在20%，经济就可能出现衰退的情况。同时，俄罗斯的经济问题也影响到了国防工业基地的发展，导致俄罗斯的几个出口项目复杂化。目前暂时还没有影响乌俄前线，毕竟俄军的武器本来就不够用，再差也差不到哪去。俄罗斯央行的加息更多是影响那些非国防的公司，他们很难再通过贷款筹集资金，这也就意味着俄罗斯的民营经济在战后或许会严重衰退，返回的俄罗斯退伍军人也很难再找到工作。同时，欧盟也准备对俄实施第15轮制裁，目标就是俄罗斯的影子油轮，封堵逃避制裁的漏洞，加剧俄军经济的困境。相比之下，乌克兰又迎来了一笔新援助。目前，欧盟委员会已经同意向乌克兰拨款41亿欧元，作为乌克兰基金支持计划的一部分。根据乌克兰财政部称，在2024年，欧盟对乌的财政援助金额将达到160亿欧元，其中有30亿欧元属于赠款，而乌克兰基金则是欧盟对乌克兰的500亿欧元支持计划，将持续到2027年。事实证明，即使美国停止援助，也不意味着乌克兰会失败。此外，在武器方面，最近又爆出来一个消息，俄军从莫斯科电影制片厂拿过武器。俄罗斯消息人士称，莫斯科电影公司首席执行官与普京会晤时表示，在2023年的时候，莫斯科电影向俄军提供了28辆特务、8辆 PT76、6辆 BMP 以及8辆未指明型号的拖拉机。问题在于，电影制片厂的坦克一般都是功能有限的道具，莫斯科电影的特务都是用来模拟德国的4号坦克或者虎式。不过，根据莫斯科电影的说法，他们的技术团队一直在维护这些坦克，这又意味着这28辆特务可以为前线装备提供零部件，甚至直接作为作战单位。公开记录显示，在2015年的时候，俄军储备了2500辆特务与特务4，但是在2017年，俄罗斯国防部就宣布将这些车辆作为金属废料报废。结果，乌俄战争开始后，俄军装备武器严重匮乏，特务这种老式坦克被拉上前线，由于战损、缺少零部件等问题，使用莫斯科电影的特务也很正常。至于 PT76 并没有上战场，当前并没有观察到 PT76 作战的画面，大概率是作为 BTR76 的零部件。根据以色列媒体报道，内塔尼亚胡首次承认针对真主党成员制造了通信设备爆炸事件。需要注意的是，此前这一事件发生后，迅速引发了各方关注，甚至有媒体爆料，为了调查真相，涉及上述事件的通信设备制造商都接受了相关调查。尽管各方当时都把矛头指向以色列，但由于没有实质证据，外加以色列始终没有进行正面回应。随着时间的推移，这起事件几乎已被人遗忘。而随着内塔尼亚胡进行公开承认，这才又回到大众视野。那么内塔尼亚胡为何要承认这件事情呢？难道是对以色列有什么好处吗？媒体猜测主要有2方面原因。一方面，在通信设备爆炸事件发生后，以军很快就清除了当时的真主党最高领导哈桑·纳斯鲁斯，导致该组织的其他领导层人人自危。随后，以军又在多条战线同时对真主党武装进行全方位的火力打击。紧接着，以军又在黎巴嫩境内展开了地面行动，直到目前，以军已重创了黎巴嫩境内的真主党，导致该组织的领导层近乎全灭。再加上其缺少武器装备，已经无法对以色列构成太大的威胁。另一方面，以色列可能想要以此作为筹码，来彻底奠定离以停火局势。据美国《华盛顿邮报》报道，3位匿名以色列官员向其透露，该国的战略事务部部长罗恩·德尔默于11月10日访问美国，并与特朗普进行了会谈，讨论了最新的离以停火协议。随后有消息称，以色列计划在美国新任总统特朗普正式上任后，将这份停火协议交给他，作为祝贺他胜选的礼物。特朗普曾表示，他希望结束中东战争，但他也在与内塔尼亚胡的通话中强调，以色列要做必须做的事，也就是对抗真主党和哈马斯。内塔尼亚胡选择此时摊牌，承认制造了通信设备爆炸事件，大概率是为了对真主党进行威慑。
而且以军可能早就对其进行了渗透。既然能发动一次此类进攻，那么也就可能发动第2次、第3次乃至更多次。在这种高压情况下，真主党还真有可能会选择停火。需要注意的是，在先前的停火协议框架中，以色列保留有随时打击能力。其中，法国外交部长让诺埃尔·巴罗对这一条款持否定态度。他认为可以在与以色列北境接壤的黎巴嫩南部地区部署联里部队和黎巴嫩部队，从而保障以色列北境的安全。但以色列表示不会把此事的主动权交予别人。如果真主党不同意停火协议，那就用炮火来解决。目前尚不知道这份新拟定的停火协议是否依然和此前的一样强硬。与此同时，以色列在加沙地带的行动也在继续。根据以色列国土报报道，以军在近几个星期内下发了一些训练和规划相关的材料。例如，以军目前正在加沙地带建立大量前哨基地，并修建一系列基础设施，如拓宽道路、安装天线和接入供水供电系统等。这些都在表明，以军将在加沙地带长期驻留。一名以方官员更是明确表示，以军不会在2026年前撤离加沙。根据战区报道，近日有用户在社交媒体上发布了相关影片，显示朝鲜的 M1989远程自走炮出现在俄罗斯克拉斯诺亚尔斯克的列车上。M1989远程自走炮配备有170毫米的超大口径炮管，破坏威力远超常规火炮，射程也更远。使用常规炮弹的有效射程可达40公里，加装火箭助推炮弹的有效射程可达60公里。威力又大，射程又远，那这款火炮放在战场上岂不是无敌了？当然不是，因为它的缺点也很明显。首先，它搭载在老旧的特54或特62底盘上，且火炮操作人员没有任何保护。其次，它的射速非常缓慢，每5分钟只能发射2发炮弹，相比于每分钟可达10发的 PZH-2000自走炮，实在是跟不上战场节奏。最后，它无法自行携带炮组成员，必须另外单独运输，在部署方面显得极其没效率。截至目前，尚没有直接证据能够证实这款火炮会被运往乌俄前线，同时也不清楚这款火炮为何会出现在俄罗斯。相关专家猜测，可能是要在俄罗斯进行某种测试，也可能是涉及朝鲜援俄部队的某种演习。不过，最有可能的解释还是这款火炮会被运往乌俄前线，以补充俄罗斯炮兵部队，或者供朝鲜援俄部队自行使用。从最早传出的弹药援助，到前阵子的朝鲜军直接参战，接着又在战场上发现韩式小型武器，如今更是大型火炮，可见朝鲜对俄罗斯的援助力度已是越来越大。另一方面，根据韩联社报道，朝鲜领导人金正恩于10月14日视察了该国无人机研发基地，并对部分无人机进行了现场测试。在测试中，各式无人机按照预定轨道飞行，并精准命中不同距离外的多个目标。金正恩对这些无人机的战术、技术及设定表示满意，并要求尽早建立生产体系，以达成量产并用于实际部署。根据美国空军与太空力量网站报道，美太平洋空军计划于2025年夏季在太平洋举行大规模演习，其代号为“部队重返太平洋”。按照美太平洋空军的说法，美空军将利用这次演习来演练敏捷战斗部署行动，旨在整合和试验后勤、维持和赋能能力，以快速和大规模地将第5代战斗机、指挥和控制飞机以及运输机和空中加油机部署到西太平洋。届时可能会有超300架战机参加。参演的美空军部队将从阿拉斯加、夏威夷、关岛以及美国其他地方的基地部署到西太地区的前沿阵地。值得一提的是，美国近年来相关军演的规模越来越大。例如，在机动守护者23演习中，有70架战机部署在多个地点；又如在应对北方演习中，有85架战机历经6个机场；亦或是在北方边缘演习中，有150多架战机穿越阿拉斯加。如今，在2025部队重返太平洋演习中，有计划把战机数量飙升到300架，可见其空中战力已得到显著提升。根据自由时报报道，美国去年启动了复制者计划，旨在明年8月前采购并部署数千架无人机。按照该计划，美国于今年5月选购了弹簧刀600型无人机。近期，美国又公布了该计划的第2阶段，将选择安杜里尔公司的 Ghost X 和 PDW 公司的 C100 2款无人机，以供陆军机动连部队执行情监侦等任务。其中 Ghost 的 X 无人机为该系列的最新机型，其采用单旋翼构型，并由双电池驱动，全机重25公斤，有效负载力9公斤，最大航程25公里，续航75分钟以上。在航电方面，其搭载有人工智能系统、机载感测器与视觉导航模块，能够进行实时比对搜索。
自主规划导航及任务路线。此外，高斯的 X 无人机还具备多机联网能力，可由单一操作员同步控制数架无人机，从而能大幅提升任务效率。而 C-100无人机全机重 9.7 公斤，最大负载力 4.5 公斤，最大巡航速度约每小时65公里，最大飞行高度约3657米，能根据实时任务需求安装侦搜系统或是空投炸弹，可用来执行勤监侦或小规模打击等任务。塔斯社报道称，俄罗斯已经与外国用户签署了首批苏 -57E 的出口合同，这是俄罗斯官方机构首次承认其5代机获得外国客户的认可，但没有透露具体买家。美媒军事观察表示，买家或许不止一个。虽然在5代机中苏 -57有些拉胯，但是相比较俄军的其他4代机，已经算相当大的进步了。有人购买也很正常。美媒认为，此次订购的苏 -57的国外客户是阿尔及利亚、印度、越南，可能是第2个客户。其中，阿尔及利亚早在2020年就有意购买苏 -57，该国属于俄制武器的忠实用户，主力战机包括苏30和米格29，现在已经过时。而阿尔及利亚与邻国摩洛哥的关系比较紧张，摩洛哥近年来引制美制的 F-16，并计划采购 F-35，相对的，阿尔及利亚空军也需要购买新式战机。印度也是苏 -57的潜在买家，该国是最早加入俄隐身项目的国家，也投了不少资金。但是苏 -57项目进展期间，印度认为苏 -57原型机的质量不行，性能又太弱，根本不算5代机，加上价格太贵，印度就和俄罗斯谈崩了，放弃苏 -57项目，转头开发自己的隐身战机项目 ACMA， 也就是光辉战机。只是在实际开发中，光辉面临了一系列技术瓶颈，现阶段根本指望不上。于是，印度国内就有消息认为，当初退出苏 -57项目有些草率，所以也不排除印度购买苏 -57的可能。最后一个就是越南，之前就曾表态对苏 -57感兴趣。考虑到越南的经济或许不能大批量购买苏 -57，不过苏 -57出口是一个问题，能否满足外国客户需求又是一个问题。就目前来看，大概是可以的。美媒军事观察表示，乌俄开始之后，俄罗斯就大力支持苏 -57的全面量产，交付量也在不断上升。2022年仅生产6架，2023年生产12架，2024年预计将突破20架。等满足俄空天军的需求之后，或许就能为国外客户生产。至于是否会受到经济的影响，暂时还无法确定。根据媒体报道，俄罗斯联合航空制造公司已向俄空天军交付一批全新制造的苏 -57和苏 -35S 战机。据悉，这是俄空天军在今年接收的第2批苏 -57战机，由阿穆尔河畔共青城航空制造厂负责生产。今年9月份，该工厂交付了今年以来的第1批苏 -57战机。根据已知报道，这些战机都源自俄罗斯国防部与苏霍伊公司于2019年6月签署的合同。按照该合同，苏霍伊公司要在2027年之前向俄罗斯国防部交付76架苏 -57战机。截止今年初，俄制造商共生产了22架苏 -57战机，但俄空天军实际上只接收了21架，因为其中1架在工厂测试最后阶段受损。至于本次交付的苏 -35S 战机，依然由阿穆尔河畔共青城航空制造厂负责生产。这是该厂今年以来向俄空天军交付的第4批苏 -35S 战机。媒体猜测，目前交付的苏 -35S 战机可能源自俄罗斯国防部签署的第4份供应合同。该合同于2021年签署，旨在2024年底前生产24架苏 -35S 战机，其中2022年12月交付了首批4架，2023年又交付了12架。按照俄罗斯计划，预计到今年年底，下一批苏 -57和苏 -35S 战机将继续交付俄空天军。另据俄罗斯媒体报道，俄空天军首次使用 KH-101M 导弹打击了基辅及其周边地区的军事目标。该导弹是 KH-101导弹的最新变体，战斗部重400公斤，最大飞行距离5500公里。其采用混合制导模式，先使用光电修正的惯性系统，再在飞行末端使用自动导引头，在飞行途中可获得关于路线和目标坐标的全面信息，并能改变初始目标。其飞行高度在30米到10000米不等，巡航速度为每秒190至200米，最高速度为每秒250至270米。对移动目标中心的打击偏差不超过10米，静止目标不超过7米。此外 ，KH-101M 还配备了新的内置电子战系统，能欺骗敌方防空导弹或者是干扰敌方雷达，具有一定程度的隐形能力。它可由图 160M 和图 95MS 轰炸机发射，其中图 160M 可携带12枚，而图 95MS 则可携带8枚。好了，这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我是火力军，下期见。